阿西，你怎么淋成这样？你去哪儿了？阿泽，我们分手了。阿西，你别开玩笑了。我要结婚了，对方是个老总，有钱有势，能给我50万彩礼，你能吗？阿西，你不是这样的人。如果你爱钱，当初为什么要救下身无分文的我？我当初捡到你，想着能敲诈你一笔，没想到你失忆了，我自认倒霉。后来看你长得不错，才想和你玩玩感情。你当真了？你撒谎！你真以为我能看上你？我本来就是嫌贫爱富的人。陆小姐，随走了。阿西，你别走，我有钱，我都给你。这些不够，我可以打2份工、3份工。这点钱够干什么呀？我要嫁的是有钱人，钱才能给我想要的一切。你是他们朗诵的诗，从今以后旁观你不是。都是换来我个人的事。阿西，阿西，阿西，你别走！阿西，他还在追车。你别走！我求你了！不要！喂，王台长。洛西，台里把你派到江城主持节目，是江城首富司徒义亲自指定，你一定要重视，千万别迟到。好，您放心。3年了，如果世上有上帝，我愿意用余下数年换和阿泽再见一面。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师傅，您停车。阿泽，师傅停车！妈，在我嫁入岑家之前，能不能让我再见阿泽一面？就一面。你还想着那个穷小子呢？他已经死了。你说什么？谁让他不知死活的追着车跑，遇上车祸，听说在 ICU 躺了好几天，最后没撑过去，走了。我们都在爱情里少一点天分，所以才跌跌撞撞满身伤痕，总是要耗尽眼泪痛心的上了一课，才知道什么要割舍。我们折腾了多少上天的缘分，才发现世界阿泽，师傅停车！阿泽已经去世了，不可能是他，一定是我看错了。易总，你要的洛西这3年的资料查到了，他现在是江城电台的主持人，按照您的吩咐啊，中接见，绝无遗漏。喂，好，一会儿见。好。
喂，王台长，聊到。阿泽，阿泽，你还活着？手术刀。我要嫁的是有钱人，只有钱才能给我想要的一切。病人失去求生意识，准备除颤。先生，病人的情况不太乐观。这位是江城首富，司徒家失踪已久的继承人，全力救治，司徒家亏待不了你们。好的，我们会尽力的。啊，少爷，你醒了。这是哪儿？1个月前，你遭遇暗杀，头部受创，失去记忆。这期间有位洛小姐在河边捡到你，并且一直照顾你。老爷子吩咐说要好好厚待她。后代，一个为了钱抛弃自己男友的女人，根本不配。3年了，1000多个日夜，我早已发誓，如果你敢回来，我一定让你付出代价。这位是我们江城首富司徒义先生，你乱叫什么？司徒义，请问您3年前在河边受过伤，有没有被一个女人收留过？没有。放给我！你真的不记得我了？我记得阿泽的锁骨上有条疤。不是的，你不是他，为什么和他长得一模一样？阿泽，我是洛西呀，你是不是有事呀？让他滚！听不到我们易总的话吗？站住！洛西，你就是3年前收留我双胞胎哥哥的那个女人。哥哥，阿泽是你的双胞胎哥哥。双胞胎哥哥，我编的这个身份，他居然信了。是，我以为你早就忘得一干二净了。我当然不可能忘。你知不知道我那个傻哥哥，他已经死了。他为了追嫁入豪门的女人，下雨天疯狂的追车，被货车撞断了骨头，内脏大出血，临终前还不断的说着别嫁他呀、阿西呀之类的话。那个女人是你吗？嗯。洛西，江城电视台节目主持人，履历很漂亮，这3年没少往高处爬呀。是不是抛下了我哥这个累赘，人可以活得体面点？他藏在哪儿了？能让我见见他吗？洛小姐，你当初是怎么抛下我哥的？忘了？好不容易甩开我哥这个累赘，现在又想去墓地，就不怕他再次缠上来？质问你当初为什么要抛下他吗？别想着去墓地，他泉下有隐，也不会想见到你。那天被丢在雨里，差点被车轮碾死的那个人，早就不在了。现在站在他面前的是，让他当年那些行为付出代价的司徒义。易总，节目10点开始录制，洛小姐这个状态恐怕……我从来都没有想过让她来录制。我懂了。怎么了，王台长？你被解雇了，易总不满意你的工作能力，不想看你。
赶紧走吧。司徒逸，可我今天才第一次见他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问我，我还想问你呢，怎么得罪了一族？那可是跺跺脚整个江城到抖三抖的人物。赶紧滚，不要连累我。啊！易总，是洛小姐。易总，你为什么要让江城电视台解雇我？江城不适合洛小姐，洛小姐还是另谋他处吧。易总，若是因为过去的事情得罪你，我道歉。可我今天来有别的事情。你是为了当年抛下我哥的事道歉，还是为现在挡我的路抱歉？易总，能告诉我阿泽墓地在哪儿吗？你想知道阿泽的墓地？行，那你就在这太阳下站着，什么时候我觉得站够了，什么时候我再告诉你。易总，现在外面温度有40度，他已经站2个小时了。很久吗？那天我可是等了1天1夜。我要结婚了，对方是个老总。你下楼问他，下雨天等人的滋味如何？可现在没下雨啊。我让你问。哎。杜西，快叫医生！是。医生说是轻微中暑，休下就好了。我知道了，你去吧。阿泽，别走，阿泽。你明明嫁给的是有钱人，怎么还在想着阿泽？3年了，你敢说你问心无愧吗？阿西啊，听说你工作调度到江城了，我来陪你吧。现在我刚到机场，来接我吧。他没空。啊，你是谁？让阿西接电话，我警告你啊，我是他的。我怎么在这儿？我的手机，你干的？一部手机而已，洛小姐不会觉得我赔不起吧？阿泽怎么会有你这样情绪无常的弟弟？简直不可理喻！洛小姐，能不能做我的情人？你说什么？当年你抛弃我嫁给有钱人，如果等你再次爱上我，贪恋我给的荣华富贵，我再告诉你我就是阿泽，到时候我倒要看看你会不会跪在我面前说一句后悔。你年轻，工作正经，背景干净，你适合做情人的最佳标准。司徒逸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上午把我从电视台解雇，中午把我晒得中暑，现在又让我做你的情人，你是疯了吗？我只是好奇，我哥为什么在临终前还惦记着你？他对你掏心掏肺，你却要着急走，把他丢在雨中，任由车祸碾压。现在你看到一张跟他一模一样的脸，你慌不慌？我要走了。
门已经锁了，你要是不答应，你走不了。你别过来，洛小姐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还是挺喜欢你的，我也是很真诚的邀请你做我的情人，钱财名利我都可以给你，比你当一个看人脸色的主持人要赚得多得多。我们才认识1天，而且你是阿泽的弟弟，你这样做对得起阿泽吗？我知道你是讨厌我，才故意这样羞辱我。你能不能看在阿泽的面上，放我走？我保证，我以后绝对不会出现在你面前。嫌数量不够多啊？这样，你开个数，我给你10倍。我这……你想干什么？别把自己当成一回事。你以为自己是什么香饽饽了？你给我多少钱，我都不愿意。装什么装啊？别告诉我，你喜欢的是穷小子。你敢说当年不是因为他穷才离开他的吗？当年不是你说，钱能给你带来任何你想要的东西，所以你才抛下阿泽嫁给有钱人的吗？为什么司徒逸他连我和阿泽的对话都知道得一清二楚？不说话了。你们女人果然就是这样虚伪。易哥哥，晚宴已经开始了，你怎么还没下来？宾客都在等着敬酒呢。让你亲眼见识有钱人的纸醉金迷，我就不信你还这么清高。我马上下去。今天晚上你做我宴会的女伴，我就考虑一下放你走。我还要知道阿泽的目的在哪？看你表现。刘特助，给他换一件干净的衣裳。是。你最好告诉我，你说过的，今晚之后，你会告诉我阿泽的目的在哪？今晚之后，你只知道做我的情人会有多正确。听说这些都是李小姐的未婚夫司徒逸准备的。默默，你好幸福呀！那是，太羡慕了。哎哎。默默，那个女人是谁？她怎么挽着逸走？逸哥哥，这不是被你换掉的那个主持人洛曦吗？她怎么在这儿？她不该来这种场合。来人，把她带走！我现在就走。放开我！我已经陪你到这儿了。你今晚要是敢走的话，这辈子都别想知道阿泽的目的在哪。你最好告诉我阿泽的目的在哪。久闻司徒先生和李小姐订婚喜讯，我敬二位一杯。有了婚约，还敢和别的女人不清不楚，他跟阿泽半分都不像。诸位，洛小姐是我旧相识，敬她就是敬我，还希望诸位不要放过她。司徒逸，在座的各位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洛小姐不会失礼吗？还是说你不想知道阿泽的目的在哪儿？洛小姐，赏脸喝一杯。洛小姐，好酒量啊！再来一杯。原来是我想多了，逸哥哥只是在叫醒，给他难堪罢了。洛小姐啊，
没事吧？活的人你也敢动啊？我从未见过易总如此动怒，这洛小姐恐怕和易总的关系不一般啊。刚才看起来没什么特别的呀。狐媚姐，敢勾引易哥哥！不喝了，我真的不能再喝了。不喝，就别想看到阿泽墓地。我不明白，不明白什么？为什么看着我痛苦，你才开心呢？那是你应得的。如果是因为我当初抛弃阿泽，这的确是我应得的。可你明明有着婚约，你还要让我做你的情人，你到底出于什么目的？阿西，曾宇，你是怎么找到这儿的？根据手机定位我才找到你，我一直联系不上你电话，都给我急死了。还好啊，我们手机互相绑了定位，这才找到你。不能再和司徒逸纠缠下去了。亲爱的，幸好你来了。易总，那我还有事情，先走了。走。站住！他是谁？这张脸是阿泽。咋整地上了？阿泽？哦，你哭什么哭？你未婚夫都看到了。易总，这是我的爱人，我们当初还有过一个孩子。现在的我还符合你的标准吗？你说什么？这个洛西，由不得。我们走。阿西啊，我们什么时候有过孩子啊？我怎么不记得了啊？要是3年前我们结婚了的话，确实该有孩子了。曾宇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有意拿你当挡箭牌。行了，不用解释。3年前你妈让你嫁给我的时候啊，我就看出来你的勉强，所以啊，我就取消婚礼了。现在呢，我也能看出来你的苦衷。刚刚那个男人是不是你的前男友阿泽呀？他不是，他是江城首富司徒逸，他是阿泽的弟弟。弟弟？阿西，不管他是谁，你要是不想被他纠缠，我一定会帮你到底的。阿西，快下车，有人堵我们！你们想干嘛？洛西，过来。洛西，过来。堂堂江城首富，司徒家的义总，你们就这么兴师动众？你们是要当街抢人吗？哪怕是别人的妻子吗？把他们拉开！不要！你敢对人一根手指头，我跟你没完！上车，要不然我今天找人废你手脚。你哥善良心软，他身边从来不会有这么多恶人，也更不会像你这样心狠手辣。动手！动手！放开！易总，洛小姐毕竟结婚了，你这么不计后果的行事，会不会不太好？结了婚又怎么样？
他能为了钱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也能为了钱和别的男人分开。你是打算拆散他们？他欠我的，一辈子都还不清。你觉得我会让他和别的男人过得舒舒服服的吗？哼！醒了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岑宇呢？他怎么样了？还有心思管别人呢？我们昨天晚上睡了，就在这张床上。你说什么？洛小姐，昨天晚上很热情啊。你这个混蛋！出气了吗？我原本以为你是因为阿泽才和我，所以不管你怎么羞辱我都退一步。我现在才发现，你从骨子就是恶意。你哥是没钱，但是他比你好10000。不行，只会拿钱装腔作势，你还会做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他比我好？对，这世上我唯一对不起的就是阿泽。对你，我没有任何亏欠。可你做了什么？你明明知道我和阿泽的感情，你为什么要伤害我和我身边的人呢？你说什么？你喜欢阿泽？你既然喜欢阿泽，你为什么当初要抛下他？我没有义务向你解释。和岑宇离婚。凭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管我？就凭我是能让你唯一见到阿泽的人。你和他离婚，我就告诉你阿泽在哪里。没有你，我也同样能够自己找到阿泽的目的，你不必拿这个来要挟我。那岑宇呢？我们的事情和岑宇无关。我昨天可以放过他，那以后呢？岑家在江城的产业，我想让它消失，轻而易举。至于岑宇，全看我心情。你无耻！你不信啊？刘特助，半个小时之内查到岑家所有的资料。是。等等，怎么反悔了？马上和他离婚，别逼我。司徒义行无常，不择手段。如果还在这个城市待下去，下一个降临的又会是谁？难道我只能离开江城，离开这个恶魔？好，那你等着。你好，我要订一张明天去 A 国的机票。洛小姐，我想请你喝杯咖啡。易总，这是您要的岑家产业和岑宇的资料。资料显示岑宇未婚，你给我错的资料。不可能啊！难道岑宇和洛小姐根本就没结过婚？他没结婚，他骗我。我要找他问个明白。易总，我知道他在哪。李小姐，找我有什么事情吗？说吧，要多少钱，你才肯离开易哥哥？不用，我会离开这座城市。不过我在走之前，想请求林墨小姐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啊？是这样的，我知道李小姐是司徒义的未婚妻，关系亲密。你能告诉我他哥哥的墓地在哪吗？什么哥哥？司徒义有一个双胞胎哥哥，3年前和我相识，不幸遭遇车祸去世了。我想走之前
去他的墓地看一眼。你在胡说什么啊？易哥哥可是司徒家10代单传的独子，从来都没有什么双胞胎哥哥。你说什么？易哥哥，司徒易根本没有哥哥，那眼前这个和阿泽长得一模一样的，就是阿泽。你到底是谁？易哥哥，你为什么谎称自己有个哥哥呀？林墨，你怕是记错了，我确实有个双胞胎哥哥，只是不养在司徒家。前段时间出了意外，老爷子不愿意提及，从此就成了秘闻。原来是这样呀。洛小姐想知道什么，大可以亲自来问我，只要付出一些筹码。别傻了，这个司徒易无耻狠毒，怎么可能是阿泽？我还有事情，先走。易哥哥，这个洛西一直找我了解阿泽的事，肯定没安好心。要不我把他赶出疆场？够了！再让我看到你做出什么蠢事，我不介意提前解除婚约。易哥哥，还要干什么？3年前，你到底有没有嫁给那个有钱人？告诉司徒易我没结婚，只会引来他更加纠缠我。我不能说，我跟岑宇已经结婚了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岑宇的资料上显示至今未婚？你非要我把结婚证甩到你面前，你才肯相信吗？那你给我。何必呢？你好歹也是堂堂义子，你就不怕我把昨晚咱们上床的事情告诉李小姐？反正我已经丢了工作，我也无所谓跟你撕破脸皮。一组也不想黄了婚约了。你觉得我会在乎吗？我已经订好机票，马上离开这里。你订了机票，去哪儿？他宁愿撒谎和岑宇结婚，宁愿买飞机票离开，要摆脱我。跟你没关系，还给我！说，你订了机票，要离开去哪儿？去哪儿？我已经丢了工作，在宴会上丢尽了脸面，还被你……我要不是看在你是阿泽弟弟的面子上，我早就报警。都是你步步紧逼，逼得我离开这座城市，离开我和阿泽待过的这座城市。那就不要离开。为了阿泽，别走。这双眼睛，我又生出不该有的幻想了。当年你抛弃阿泽，现在凭什么说走就走？想都别想！司徒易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肯放过我？你不是想知道阿泽的墓地在哪吗？怎么现在又不在乎了？原来你就是这么一个假情假意的人。当年抛弃过阿泽1次，现在又想抛弃他第2次是？司徒易，我跟你说了，我不会给你任何机会离开我。留下来，明天准时去台里。如果你让我满意的话，我会把阿泽的墓地告诉你。司徒家连阿泽的存在都当成一文无证，想来墓地也只有司徒易知道。眼下没有别的办法，不如先答应他。好，我可以留下来，不过你不能再逼我做我不想做的事情，否则我立马离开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别碰我！还在为阿泽守身如玉呢？你身上的哪一点我没看过？哼，这么宝贝这个东西，我倒要看看这是什么。还留着阿泽的照片呢，是为了纪念你为了钱抛弃他吗？在你眼里，别人做什么都是居心叵测是吗？难道不是吗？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你，一个表里不一、假情假意、虚伪阴暗的人。既然我在你眼里这么不堪，易总，
你又何必苦苦揪着我不放？江城有那么多女人想跟你上床，你为什么偏要揪着我一个人不放呢？该不会你是真的爱上我了吧？你在想什么呢？你这种女人，我怎么可能会放在眼里？求之不得。明天回到你的岗位，不要试图离开，否则，你知道我的手段。小伟，听说这次是台里重点项目，采访嘉宾是谁啊？采访嘉宾是易总、李小姐，里面请。易哥哥，没想到这次采访的主持人是洛小姐呢，还真是巧啊。骆老师，你的麦克风有点歪了，我帮你调整一下。就算他没嫁才女，这3年身边也不会缺男人，随便哪个人都能碰你，装什么对阿泽念念不忘？这只是工作。工作？你的工作内容需要碰他的领口吗？我好了，阿伟，你先回去吧。好的，骆老师。易总，李小姐，我们采访可以开始了。摄影师好了吗？3、2、1，各位观众好，我是主持人洛西。我们今天采访的是著名江城首富司徒毅先生。易总，请问在过去3年，您抓住经济形势，创造商业神话，是什么支撑您在商业中遥遥领先的？易哥哥这些年为了谈下项目，每天只睡3、4个小时，他能有今天，全靠他本身自己优秀，还有追求，不会代谢。不是的，支撑我到现在的始终只有一句话，每次我坚持不住的时候，听到那句话就足够了。那句话是：只有钱才能给我想要的一切。钱才能给我想要的一切。滚！3年前那个雨天，是我说出了这句话。他这是在替阿泽报复我，还是他根本就是阿泽？洛小姐，怎么了？我们继续下一个问题。别急，我还想跟观众讲个故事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没时间了。我有个朋友，3年前，他女朋友因为钱抛弃了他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他就拼命的赚钱。他发誓一定要等他赚够足够的钱。那个时候，看他还有什么理由拒绝他。易哥哥，你朋友好可怜啊。这3年，他无时无刻不在等他回来。1年又1年，他朋友已经跟他说不要再等了。他不信，终于到第3年，他终于见到了他。他再一次回到了江城。然后呢？他想过无数个重逢的时候，他会对他说什么。现在他想到了，那就是他会不会后悔抛弃过他，哪怕一瞬间、1分1秒。导演，不好意思，我要暂停一下录制。震爆！这么大新闻怎么能中断？继续录。洛小姐，不如你来回答这个问题，说说他会不会后悔吧？我觉得每个人都有后悔的时候，只不过他们都有自己的难言和苦衷罢了。苦衷？什么苦衷？听到他的死讯，3年了，你不该回来看看吗？3年了，你不该回来看看吗？妈，我求你把护照给我吧，让我回国再看一眼阿泽。你要是再去找阿泽，我就停药，让你看着我死。我是不可能放弃岑家这棵摇钱树的。洛小姐，借着这个节目和广大观众，我想再问问，一个男人有钱又长得帅，想包养一个女生，他为什么会拒绝？骆主持人是不是得罪易总了？那得多大仇啊，让骆主持人这么难堪。易总，
这段内容是不是有点跑偏了呀？罗西，你怎么控的场？还想不想干了？导演，不好意思，是我的问题。你也是经验丰富的主持人了，怎么能出现这种低级失误？是想让大家跟着你一起加班吗？这个洛西又在装可怜勾引易哥哥。导演，这也不能怪洛西，之前我就听说他被开除过，莫不会是业务能力真有问题？罗西，你要是再调整不好状态，我就换人。哼！大家加班辛苦了，我请大家吃下午茶。哎呦，谢谢。业务能力不行，好在这儿哭鼻子。你戏弄我，今天也戏弄够了吧？如果你能哄我开心的话，我也可以放过你。你的幸福是建立在别人痛苦之上，难道我要伤害自己换你开心吗？让我开心，还有另外一种方式，比如这个。不可能。为什么我总是抗拒不了他？仅仅是因为他和阿泽有张相似的脸吗？你对这个吻有感觉，对不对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来，大家来喝奶茶。谢谢。易哥哥，给。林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我们易总从来不喝草莓味的，换一杯吧。阿泽也不喜欢草莓，司徒逸是他弟弟，口味像也正常。那易哥哥还有什么忌口吗？我都记下了，这样以后就不会弄错了。那可太多了，我们易总啊，从来不吃鱼肉，鲜有腥味儿。吃饭的时候，这葱姜蒜必须挑得干干净净，不然那是一口都不吃。太像了，怎么会这么像？这世上真有这么巧的事情吗？司徒逸没有疤，他不是阿泽，阿泽已经死了。闭嘴！对了，易哥哥，我记得你的脖子上有个疤，现在怎么没了？这怎么有粉底液啊？你说什么？易总为了遮盖脖子上的伤疤，用了好多粉底液，千万不能被罗小姐看穿了。什么伤疤？你记错了。不会啊，我明明记得。李小姐，易总啊，身上哪里磕了碰了，我最清楚。他身上这块地方根本就没有过伤疤。至于粉底液，肯定是今天化妆师化妆的时候涂多了。哎，李小姐，你这有点晕妆，走，我带你去找化妆师，走。我之前跟你说过，只要让我满意，我就把阿泽的目的告诉你。可你今天的表现，我不太容易松口啊。你我的恩怨，不必带到节目上。哼，怎么，耽误你晋升了？我们之间的情人约定还有效，只要你跟了我，我保证你比之前过得容易。像刚才那个导演，你可以随意处置他。你根本不知道我在乎什么。那些幕后工作人员，从早上5点就起来搭景调设备，就因为你的一句话，让他们的努力全白费了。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是啊，有钱人怎么知道普通人的苦呢？你怎么可能是阿泽的弟弟？你身上有哪一点有阿泽的影子？再说一遍试试。他温柔善良，你连他半根手指都比不上。被我说中了吧，司徒逸？阿泽根本不会像你一样把自己的情绪宣泄到别人身上，更不会强迫别人做自己的情人。我是我，他是他。
已经过了3年了，就算阿泽还活着，他也已经变了，说不定他现在就像变成我这样，贪婪、自私，只会用权力压迫人。不可能，他会救助流浪动物，还会帮助陌生人。他告诉我要以真心换真心，还说等有钱了，开个救助流浪动物保护站。吃饭喽！你会像对小猫一样对我好吗？连猫的醋你都要吃啊！以后我会对你们每个人都好，尤其是你。他早就忘了这些承诺。3年，什么都会变，连你都会变得不爱他。你难道还觉得他是个会救助猫、救助狗的傻小子吗？你不是他，你凭什么这么说他？我就是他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是他亲弟弟。我了解他，比你了解的更多。你当年伤害了他，现在说这些话，只是为了弥补你之前的过错。虚伪。骆老师，还有5分钟就上台了。对了，刚才分奶茶的时候，我特意帮您抢了一杯。谢谢。你难道不知道办公室不能谈恋情？不，易总，您误会了。我没有喜欢骆老师，他是我的偶像，所以我才帮他抢了奶茶。偶像？又是摸耳朵，又是特意给他送奶茶。从今天起，你被开除了。啊！你不能这么做，司徒义。阿泽最讨厌仗势欺人了，你这样做对得起阿泽吗？出去。好。不能喝。为什么？他给你的你就喝。干什么？这杯子里有桃子，你对桃子过敏，你忘了？你怎么知道我对桃子过敏？洛西，洛西，洛西误食桃子，严重会窒息休克，快叫救护车！是，洛西。全力救治，用最好的医疗设备。好的，易总。接着，我们要检查了。没想到那边堵车。易总，你抱着骆小姐一刻不停跑了30分钟了，你可真有劲儿。她一定会没事的，没事的。易总，你怎么会这么在意骆小姐？哦，我明白了，这都是你的计划。你先表现得很在意她，久而久之，她肯定会爱上你。到时候你再告诉她你就是阿泽，她肯定很崩溃。你说的对，我这么紧张，就是演给她看的。那我去给骆小姐买点水果，等她醒了，就说是你买的，她一定上钩。等等，你不了解她的忌口，欢迎让她再住院。我不想再背她第2次。我去。你这到底是报复还是追求啊？自己搞明白没有？一哥哥难道真的对他动了心？凭什么？你不过是个被一哥哥报复的女人。只要你死了，一哥哥就会跟我结婚。李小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醒了，我有话要跟罗西说，请你出去，留他住。可我刚才看到你在动，骆小姐。
没事，我相信林墨小姐不会对我怎么样的。你在装睡吧？想必你也知道我刚刚想要对你做什么。我承认，我想让你消失。李小姐直言不讳，我欣赏你。少来这套！要不是你，一哥哥早就跟我结婚了。你就是个小三！我现在就要叫记者曝光你这个主持人，让你在京城彻底混不下去。我想要的是彻底摆脱司徒逸，倒不如借他的手设个局，让司徒逸彻底死心。等等，怕了吧？不用你曝光，我知道你想跟司徒逸结婚。我有个主意。你有这么好心？今晚我帮你把司徒逸约到酒店，让你们生米煮成熟饭。到时候我再找记者曝光，司徒逸就算为了脸面，也不可能跟你退婚。到时候你们就可以名正言顺的结婚，怎么样？愿意合作吗？哼，你最好别让我失望。洛曦，你没事吧？岑宇，这段时间你去哪儿了？你怎么样？是司徒逸，是他设计我们家遇到官司的。我爸都被气得住医院了，给我气得焦头烂额，所以才一直没时间来找你。没想到在这儿碰见你了。你怎么也住院了？我没事，岑宇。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帮我找一批记者。你是不是有办法对付司徒逸？这次我打算跟他彻底决断。洛曦，你不知道自己对桃子过敏，这3年你就是这么照顾你自己的。到这个时候还觉得他傻子？你怎么知道我对桃子过敏？无意中听到阿泽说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你送我来医院，我还是说一句谢谢。毕竟你是我哥的女人，跟我也有过一夜情，于情于理，我都不会看你出事。吃了药，别让我哥在天上担心。司徒逸，你这辈子都要揪着我不放了是吗？你欠我哥的还没还清呢。既然如此，司徒逸，你别怪我不留余地了。你之前让我做你的情人，我可以考虑。你想通了？人总得往高处走嘛，我也一样。果然，还是金钱的魅力大。3年前你为了50万彩礼抛下我哥，3年后你为了名利做我的情人，我一点都不意外。你总是这么嫌贫爱富。是啊，易总说的对。既然如此，那也没什么好说的了。今晚8点，顶峰酒店8616间。喂，李小姐，顶峰酒店8616房间。我没想到你会来。
真的愿意为了钱做这些吗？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现在可以离开。不用，我会把你当成阿泽，度过这一晚。脱吧。洛小姐，倒是不少会勾人的手段嘛。易总请我来，也不是为了说这些的吧？既然要为，那就嘴对嘴呗。好。司徒一，我已经陪你来酒店了，你该告诉我阿泽的目的在哪儿了。只要你今晚表现好，我就让林特助带你去。好，那我一定好好表现。司徒一，司徒一，有人匿名举报江城首富司徒义订婚期间出轨，这是房间号，我们来一探究竟。易总，易总，有人秘密爆料你背叛李小姐，请问床上的这位是你的出轨对象吗？易哥哥，李小姐。她不是易总的未婚妻吗？原来易总没有出轨。那个姓曾的给我们爆假料！滚出去！都给我滚！对不起，易总，我们这就走。等等，各位记者朋友，我跟易哥哥的婚期将至，还请各位多宣传宣传。好好，李小姐，你放心吧。易哥哥，你去哪儿？你生气了吗？你和洛西联合算计我。我没有。滚！喂，李小姐。是我，司徒家看到新闻，已经在筹备婚礼了，后天就是我和易哥哥的婚礼。恭喜李小姐得偿所愿。总之，你赶快消失，别再打搅我和易哥哥。为什么我听到司徒义的婚期，心里有些难受？洛西，你为什么要算计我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就这么恨我吗？司徒义，你所做的一切哪一点不值得我恨你？你应该庆幸我迷于你的时候，没有趁机阉了你。你以为这样就能摆脱我？你太小看我了。我动不了你，但司徒家的人呢？我想易总应该会乖乖结婚，别再纠缠我了。否则，我算计得了你一次，也能有第二次。洛西，你没事吧？
我来晚了。你伤了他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快走！我不走，我不能看着他再欺负你。阿西，我流血了。你流血了，就去医院吃。你以前从来舍不得我流血，我就是身上有一个疤，你都会心疼很久的。你说什么？为什么你变成这样？你别再拿我和阿泽过去的经历说事了。你是司徒乙，不是阿泽。你再过来，我的拳头可不长眼。子宇，你出去吧，我自己跟他聊。放心吧，他不会对我做什么的。好，我在门口等你。司徒乙，过去这3年的事情，你忘了吧？我想阿泽也不想看见你这么难过。过去？凭什么说过去？最没有资格说过去的人应该是你，是你杀害了天真的阿泽，是你把他留在痛苦的回忆里。我难道不应该恨你吗？我不能恨你吗？凭什么你一个人活得好好的，为什么就把我困在回忆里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阿泽是你弟弟，阿泽离开，你深受折磨，我理解。对不起，司徒乙，这句道歉晚了3年，但我想应该也够了。后天就是你的婚礼了，你跟林墨好好过日子吧。以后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，人总得向前看。向前看，你懂，你比我懂。帮我查查司徒毅和阿泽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你所做的一切，哪一点不值得我恨你？你跟林墨好好过日子吧。以后你走你的路，我走我的路，人总得向前看。易总，你的手还有额头怎么都受伤了？他算计我，让我跟别的女人结婚，他就是这么狠心，还不是你一直不肯说出真相？你这是何苦呢？易总，我去药店给你买点药品包扎。阿西，别不要啊！司徒毅，你怎么知道我的电话？你喝醉了？喂？喂，你是他女朋友？快来把她带走，我们要打烊了。地址文泽路。这首歌是我和阿泽最喜欢的歌曲，司徒毅怎么会把它设置成铃声？他的确知道很多我和阿泽的过往，但他每每提起，也无非是恶心我、报复我罢了，没必要把这首歌设置成铃声，这说不通啊！我
我到现在还不知道阿泽的墓地在哪儿，我不如把握住这次机会。明天早上10点，带洛熙去阿泽的墓地。什么计划？你再说一遍。就是您跟洛小姐说您是阿泽的弟弟，然后用钱逼他直接爱上你，等他彻底离不开您的时候再揭穿您就是阿泽的计划呀。你怎么在我家？不管什么计划，想来也都是报复罢了。你送我回来的。你是阿泽唯一的亲弟弟，我不想看见你喝酒喝死。你都设计让我和别的女人上床了，你觉得说这些话恶心吗？恶心？你说我恶心？你对我做那些事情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过？你强迫我的时候，有没有考虑过我愿不愿意？如果我不这么做，你就要跟别的男人在一起。那我怎么做？我只不过是成全了一段好姻缘罢了，你应该感谢我。我只不过把错误的事情纠正罢了。你不爱我了吗？我跟别的女人在一起，你可什么都拿不到。可钱能换来一切吗？要是钱能换来阿泽回来，那我会拼命挣钱，哪怕当牛做马。一总，你的财富的确很令人垂涎，可是我不稀罕。如果不是为了钱，那你当初为什么要抛弃阿泽？你为什么要对阿泽那么狠心？我不想说。对了，我昨天只不过是迷晕了你，你和林墨什么都没有发生，所以那一晚你到底有没有对我做过什么？你说呢？孤男寡女同处一处，还喝了点酒，能做什么？司徒逸，我真是一点都不后悔我算计你，甚至后悔没有对你下耗子药。明天祝你新婚快乐。按照易总吩咐，今天我要带你去墓地。走吧。你现在在哪儿？我查到一些资料，我想和你见面聊聊。什么资料？你等我先去了墓地再说。阿泽墓地？阿西，我就问你一句话，如果阿泽还活着呢？我知道你是在安慰我，但是我已经在慢慢试图接受这一切了。不说了，我先到了。到时候再说吧。洛小姐，就是这儿了。那我就不打扰了，今天易总婚礼我还得回去帮忙。你先回去吧。阿泽，我来看你了。哎，你是这个墓地什么人啊？哦，是这样，前2天收据发票忘给了。哎，什么发票？有钱人真是贵人多忘事啊。有个姓司徒的，前2天刚买的这个墓地。刚买的墓地？是啊，连骨灰都没放，真是奇怪。好，谢谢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得找刘特助问个明白。刘特助，易总，今天是你婚礼啊，你怎么跑出来了？是谁让你带洛熙来阿泽墓地的？易总，是你昨晚在微信上吩咐我的。蠢货，那微信根本不是我发的，是洛熙趁我喝醉在透你的话呀！啊，原来是这样。不过你放心，那块墓地他肯定看不出来任何问题，他绝对想不到你就是阿泽。毕竟谁会没事自己给自己买墓地？闭嘴！
阿泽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要骗我？司徒已经是我找了3年，念了3年的阿泽，那些难堪的指责，刻意的刁难，全是他故意的。洛小姐，我刚才跟易总就是随便聊聊墓地的事儿，你想多了，谁会没事给自己买墓地呢？我刚才就是脑子一抽，随便说的。骗我有意思吗？洛小姐，事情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洛小姐，你别走啊！你听我解释。易总，都怪我嘴巴没个把门的，你快去拦着洛小姐，我肯定能解释清楚。他算计我，我诓骗他，公平的很。他算计我，我诓骗他，公平的很。易总，洛小姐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易总，要我说啊，今天这事儿啊，倒也不全算是坏事。虽然说洛小姐阴差阳错的撞破了真相，提前知道你就是阿泽，但是这事要是反过来想，要是没这茬，你今天就得按照计划和黎夏小姐结婚了。要是真到了那一步，你和洛小姐就彻底没可能了。可能？有什么可能？我假扮阿泽的弟弟，就是为了刺激报复他。我只是想发泄这3年的恨意。我和他根本就没什么可能。你真这么想？那你让我怎么想？你让我想，他是怎么算计，把我送到别的女人床上，让我想怎么像个没事人一样让我往前看，怎么像明明知道我是阿泽之后，却毫不在意的往前转身就走。他问了你2句话，你都没回，他才转身走的。我已经够憋屈了。3年前我被他丢在雨里，3年后我又被他这样算计，凭什么要迁就他？凭什么要先低头向他解释？行，易总，我不说了。不过眼下还有个麻烦，你今天当众放了黎家鸽子，等于说是逃婚了。老爷子那边恐怕也没法跟黎家交代，黎家那边肯定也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易总，你说我在他心里还排得上号吗？为什么他总是可以轻而易举，毫不在意的伤害我，并且没有一丝惭愧？你这哪是在问我呀，分明是自己跟自己较劲儿。你年轻，工作正经，背景干净，你适合做情人的最佳标准。你想干什么？别把自己当成一回事，真以为自己是什么香饽饽了吗？一个表里不一、假情假意、虚伪阴暗的人。就算阿泽还活着，他也已经变了。说不定他现在就像变成我这样，贪婪、自私，只会用权力压迫人。他怎么能是阿泽？怎么能？阿西，怎么脸色这么差啊？子宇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啊，是想告诉你，我查到了一些关于阿泽的资料。昨天你说你要去阿泽的墓地，我怕打扰你，就一直没来得及给你看。说过阿泽还活着呢。我想我知道你查到什么了，阿泽就是司徒逸，对不对？你都知道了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亲耳听到的。我原本以为我知道阿泽还活着，我会很开心，可我现在除了愤怒，没有任何其他的情绪。我以前是多么希望阿泽还活着，哪怕留一个念想也好，可是现在我希望这一切都是假的。阿西啊，这未尝不是一件好事儿啊！你已经知道阿泽就是司徒逸，就不会啊被他耍得团团转。阿西，我知道你一直觉得3年前的事儿是你欠司徒逸的，你欠他一个解释，欠他一个真相。可他呢，要是个真男人的话，就该当面和你对峙，何必这样遮遮掩掩，下这种套，伤害你呢？况且啊，他呀，
早就有未婚妻了。这3年，你一直抱着阿泽的回忆，自我折磨。他呢？他呀，早就抱着美人入怀，享受豪门生活了。阿西，你也不必为了这样的人，一直活在愧疚里吧。现在啊，真相已经揭开了，你更该看清，他呀，早就不是你记忆里的那个阿泽了。是啊，现在的司徒已不择手段，甚至设计岑家官司缠身。这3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让他变成这样？好了，岑宇，你别先关心我了，说说你吧。岑伯伯怎么样？我听说他因为公司官司急得住院，现在有没有好转啊？都是我不好，你们岑家这么多年一直帮着我，可是我却什么忙也帮不上，还一直连累你们。岑伯伯他都是我不好，是我的错，是我连累你们。啊，我爸呀，他没事儿，过几天啊就该出院了。我故意逗你的。岑宇，你怎么能拿这样的事情开玩笑？我呀，还不是看你心情不好，才忍不住逗你的呀。啊，说起来啊，你还不知道，司徒义啊，前几日的逃婚，惹得黎家彻底翻脸了，说是要断绝和司徒家的所有合作。司徒义老爷子怕正是要收拾他呢。司徒义啊，根本没有时间去管我们家的官司。现在啊，他自顾不暇，我们家的官司啊，过几天就能解决了。那就好，我真的好怕连累到你们。阿西啊，这一切可都是你的功劳啊！如果不是你想出法子，让司徒业和李默生米煮成熟饭，又让我去找记者去曝光，司徒家呀，怎么可能这么着急去办婚礼啊？司徒义呀，年纪轻轻，随心所欲，怎么甘心啊被婚姻所套牢了啊？对不对？如今这个局面啊，都是他一手造成，他呀也该吃点苦头了。哎，阿西，你是不是后悔设计他和李小姐的事儿了？我不知道。在我不知道他是阿泽之前，我对他的所有算计，都是为了让我的生活能回到正轨，为了去摆脱司徒义。我甚至觉得，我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他罪有应得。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还是会这么做。但是当我得知他是阿泽的时候，我心里我不知道我该怎么想。我在想，都是我不好。要是我能早点知道他是阿泽，我要是能早点解除我们当年的误会，我们是不是就不会走到现在这一步？我也不知道我们之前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，我也不知道我们之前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，我不知道我应该要恨他，还是什么？还是该继续存留那份感情。可他心里对我除了怨恨和清算当年的旧账，根本没有一丝情谊可言。我还在痴心妄想一些什么呢？好了，岑宇，这些事情纠缠在一起说不清楚，我也不想让这些事情再连累到你。毕竟我也不想再多欠一个人情。欠人情？阿西，我们之间一定要算得这么清楚吗？没有，我只是觉得朋友之间也不应该一直麻烦，一直连累对方。朋友啊，确实，朋友之间
确实该互相帮衬。你先忙吧，我就走了。哦，对了，过几天啊，我让伯母来看看你吧。我妈？我妈？你妈呀，念叨你很久了，你呀，多久没给她打过电话了？是不是？也该让她知道你的情况，给你出主意了。可……哎，就这么定了。洛希心里还是有司徒义，可司徒义根本不是他的良配。既然啊，我无力阻止这一切，就让该来的人阻止吧。司徒义真的逃婚了。这是阿泽的电话，3年了，他还会用吗？喂，洛小姐。你怎么知道是我？易总备注了呀，备注名就叫阿西，我还以为以你们的关系，肯定老死不相往来呢。没想到啊，洛小姐竟然会打电话过来。西总这个手机号用了好多年了，坚持不去换，好像是在等某一个人的消息。我想应该跟您洛小姐有关吧？关系？我们应该早就没关系了。对了，怎么是你接电话？洛小姐，老爷子和易总进屋谈事好几个小时了，所以手机在我手上。现在啊，整个司徒家气压都特别低，我都不敢大声跟你说话。我看新闻了。哎，集团现在乱成了一锅粥，股东们天天打电话来质问，要求司徒家赔偿损失。李夏更是不用说，断绝了跟司徒家的一切合作。那阿泽、司徒义呢？洛小姐，这件事您还是亲自去问他吧，我也不方便说呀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先挂了。唉，老板呀老板，我能帮你搭的台阶只能到这儿了，剩下的你可得自己争口气啊。我不后悔逃婚。你这是拿集团的未来当儿戏？哼，自己看看，3天就3天，集团市值蒸发3个亿。集团的损失，我会想办法补回来。李家的合作断了，我会找新的合作商。但你让我娶黎墨，我做不到。叶燕，您早就知道我心里有其他人了，但你还是瞒着我，和李家订了婚。这件事情就是爷爷您做的不对。我这么做不是为了你，不是为了司徒家。哼，3年前我们在江城一家偏僻的医院找到你，你车祸重伤。问你失踪了1年，发生了什么？你就是不肯说。醒着的时候就盯着窗外发呆。医生说你是情绪崩溃自伤，结束治疗后回到了司徒家，还是整日的失魂落魄。直到后来有一天，你突然说要搞钱，越多越好。当时我在想，你失踪这1年让你成长了不少，心里呀别提有多欣慰。可后面你越来越极端，脾气也变得乖戾偏执，为了抢项目不择手段，不惜得罪老客户，连实时点评你的媒体你都不放过，甚至有的时候
我都要让着你3分。爷爷，那个时候我确实做了很多错事。哼，让你开口了吗？就这样，3年过去了，你把司徒集团的版图扩大了1倍，事业上确实让我挑不出错，但我知道你心里从来没有开心过一天，说行尸走肉也不为过。直到1个月前，你终于活得有点人气了，我还好奇是谁改变了你，结果你是活得有点人气了，可竟然大逆不道到逃婚，你连司徒家的脸面都不顾了。爷爷，跪下，说，那个让你连婚约都敢逃的女人到底是谁？我不知道，你说的是谁？竟然给我装傻！哼！就是这个女人。这个女人，不就是当年照顾你，和你有段恋情，最后又突然甩掉你的洛西吗？现在突然回来，是不是见你功成名就，想勾引你了？你以为你瞒着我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？黎墨这孩子心善，还替你打掩护，说你们只是朋友，还说只要结婚，你心里装着谁都不重要。可你是怎么对人家的？你一面没露就逃婚了。你有想过黎墨一个女孩子怎么应对那些流言蜚语？你让那些名门望族怎么看待她？那也比耽误她一辈子强。我看你是被那个洛西迷得鬼迷心窍了，我今天就让他滚出江城。爷爷，你不能这么做，他没有做错任何事情。没做错任何事儿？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黎墨跟我说你在实施一个报复洛西的计划？计划实施到最后，反而把自己都搭进去了。你什么？我没有想过跟他有任何可能。爷爷，你放心，本来就没有什么可能。3年前他跟你分手，不就是因为你是穷小子一个吗？你都知道，你查过？我根本不用查，这种女人我见多了，嫌贫爱富，唯利是图。现在你成了司徒集团总裁，他又叭的凑上来，不是贪财拜金是什么？如果他真是这样就好了，他比以前更加瞧不上我。再说了，嫌贫爱富怎么了？人的本质不就是趋利避害吗？想要优渥的生活没什么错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愿意用钱一辈子把他绑起来。你，还说不是因为他逃婚的？我骗不了你，我也骗不了我自己的内心。你是铁了心的要和这个洛西纠缠不清了，是吗？我只是想要3年前的事情有个有始有终的交代。为了儿女情长，把自己折磨成这样，也不知道你随了谁。对不起，爷爷，我辜负了您的期望。对不起我什么？我只是心疼你这3年的成就，为了一场逃婚全打了水漂了。我知道，但我认了。好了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，你这个倔脾气啊，我也劝不动你。但黎墨这孩子，你必须去亲自赔罪，这个欠你必须去道。易总，你怎么一点伤都没受？老爷子没打你？我在外面听到里面噼里啪啦的，你怎么连块皮都没破？快扶我起来！易总，你猜猜刚才谁给你打电话了？是洛西小姐。她有什么事？
打电话问你逃婚上新闻的事，没说几句就挂了。我让他有空再把电话打过来，让他亲自问你，怎么样？开不开心？让他低个头，比火星撞地球还难。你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现在才把手机给我？易总，刚才你和老爷子那场面，那气压，我记得来吗？他居然给我打电话了，这还是3年以来重逢的第一次给我打电话。某人不是说跟洛小姐以后再也没有任何可能了吗？怎么现在自己打自己的脸？少跟我贫嘴，你不懂。行，我不懂。放心吧，洛小姐肯定会再打过来的。去帮我把西装熨好。你要出门？快去！去。真好。什么真好？你这一去，肯定跟洛小姐修成正果了，我为你们感到开心。谁跟你说我是去见洛西的？万一我是去见李默的呢？啊？易总，你刚逃完婚，现在去见林默小姐，不合适吧？爷爷让我去的。易总，你要是去见林默小姐的话，我不能让你去，因为你这一去，就同时伤害了2个女人。行了，我是去见洛西的。要再等他开口的话，我可等不及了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易总不会比女人还拧巴，有什么事不能说出来？自从墓地之后，我确实对他还怄着气，我气不过他爱的比我浅，比我轻。可是，爷把这3年经历给我讲了之后，我突然才发现，我熬了3年，行尸走肉的活着。我发现我不是在恨洛西，我是在跟自己过意不去。我恨的不是他，我恨的是我，当时没有金钱，没有能力留住他。现在我有能力了，我现在能够撑起司徒集团，我现在有能力能够保护一个女人，可我却临阵脱逃，在这比较谁爱的轻，爱的少，我是不是太蠢了？你说的对，有什么事情是不能说出来的，与其跟他比倔强，倒不如我自己先低头。反正这辈子我肯定跟定他了。易总，跟了你这么久，今天是你最帅的一天。行了，赶紧把车开出来，到时候时间晚了，错过了下班，我可就见不到他了。我这就去。见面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就这么不想见我吗？转过来。有什么事吗？有什么事吗？现在连名字都不称呼了，这就是洛小姐的礼数。易总，我还有事情。易总，阿泽这个名字是不是被你忘得一干二净？你敢不敢叫我一声阿泽？我敢叫，你敢承认吗？易总这种有权有势的人，放着自己名字不用，要用这种与自己身份不搭的名字，岂不是让易总脸上无光？阿泽这个名字是我起的，寓意是希望这个人永远被福泽眷恋，因为他在我心里太美好了，好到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温柔跟幸运都该围着他转。易总，你想让我叫你什么都可以，唯独阿泽不行。毕竟他早就死在3年前那个雨夜。你一定要这样跟我说话吗？现在站在我面前的是司徒集团的继承人，我跟您说话得掂量掂量您的身份，若惹得易总不痛快，还请您别再让我在太阳下站着晒2个小时。我身子骨可吃不消。那你就在这太阳下站着，什么时候我觉得站够了，什么时候我告诉你。你倒大打一耙，你算计我，让我和别的女人结婚，
还叫来记者曝光，我都没来得及怪罪你，就让你在太阳底下晒了2个小时，你就记到现在。可那个女人本来就是你的未婚妻，我祝你和你的未婚妻白头到老，这叫算计。何况你身边有黎墨那样家世好的大美女，这3年你早就蜜里调油了吧？我只不过是顺水推舟，让你们名正言顺罢了，这叫算计。倒是我傻得可笑，这3年我以为你不在了，我抱着你的回忆熬了3年，直到你回来了，我以为我能问清楚阿泽在哪儿了，没想到我等来的居然是你的报复，还有相伴已久的家人。谁说我跟黎墨蜜的调油了？你看到的就是真的吗？再说了，我又是为谁逃的婚？你逃婚和我有什么关系？这几天我不来找你，你真的不打算来见我一面吗？你就给我打了一通电话，然后就躲起来。要是我跟黎墨真的结婚，我们就……别说了！你怎么回事？没事。这是谁干的？你关心吗？我……如果你不是真的关心，那就别问，否则惹得人误会。我当然关心啊，我关心我的嘉宾还有错了？你站住！你还没有告诉我你的伤是怎么回事呢？你说呀！我逃婚，丢了黎家脸面，被老爷子打的。打你怎么不跑啊？你还是跟以前一样，没变。那个，你怎么不去医院啊？去了医院，还怎么能出现在这儿，换上你几句关心？我其实来，就是为了这件事情。我想让你陪我去医院。这个，你不是说我是你的节目嘉宾吗？陪节目嘉宾去，怎么了？节目嘉宾不过分吧？老爷子下手没轻没重的，我这明天去公司都成问题。虽然3年来我已经一个人养成了自己解决问题的习惯，但是一个人去医院未免还是太冷清了。你要是不想去就算了，我还是自己去吧。好了，我陪你去，别耽误工作。谢谢你啊，阿西。快走吧。你先坐着，我去挂号。阿西，你真的回来了吗？你先松手，我去挂号。我等你回来。对不起。不好意思。是你啊？我们认识吗？3年前，你母亲在这里治病，我是她的主治医生，我姓陈，还记得吗？陈医生。还没想起来啊？你母亲当年病情危重，签了2次病危通知书，手术费要50万，你当时走投无路，在医生办公室门口啊跪了我半天，求我减免费用，那模样啊，我现在还记得呢。求我减免费用，那模样啊，我现在还记得呢。啊，医生，你说3年前是哪个月的事？那我哪记得住啊？那天雨倒是下得挺大。雨天。后来你筹到了钱，手术也很顺利。可是你母亲手术过后没见你多高兴，反而更憔悴了，身体虚弱的呀，像是一阵风就能把她吹倒似的。我当时还在想，你不会为了筹钱做了什么傻事吧？我也没敢多问，但现在看你过得这么好啊，我就放心了。你母亲后来复查过几次，恢复得不错，最近没什么不舒服的吧？谢谢你记挂，我妈她挺好的。那就好。这位是你男朋友？他……这位是
你男朋友？他不错不错，小伙子看着很有精神，帅气又多金，你啊算是苦尽甘来了。医生，当年我女朋友和母亲的事情，我不在身边，很多事情都不知道。都过去了。医生，麻烦你告诉我，你还想知道什么？从他母亲住院到发病危通知，也就1个星期。可这1星期里啊，你女朋友一天打3份工，眼睛熬得通红，身体还要硬撑。在医院里啊，这种事情屡见不鲜。可是每每看到她，我还是心疼不已。小伙子，你也不要多想。小伙子，你也不要多想。这筹钱的法子是什么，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至亲将死，举目无望是什么滋味。至亲躺在病床上奄奄一息，而家属在医院门口对着天空，对着老天爷做一颗头，求个活命的机会。这种事情我看了20年，没经历过的人根本不知道是什么滋味。原来当年洛西突然嫁给有钱人，不是贪慕虚荣，她是为了母亲的手术费。那些我以为的背叛抛弃，全是她走投无路的选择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小伙子，你女朋友是个孝顺的人，这份心性啊绝对错不了。你以后啊一定好好对人家，千万不要辜负她。谢谢医生。阿西，阿西，都过去了，我先去挂号了。阿西，如果今天我们没有来医院，如果没有遇到陈医生，你是不是打算一辈子瞒着我？你是不是打算让我一辈子戴着有色眼镜看你，让我一辈子活在被抛弃的误会里？我没想瞒你一辈子。3年前得知你的死讯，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说？3年后，我们又相遇，你以瞒你阿泽的身份，一边对付着我，一边计划着你的婚礼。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说？每次我想说出来的时候，你都把我堵得死死的，你的每一句话都像刀片一样在伤害着我，无时无刻不提醒着我你是怎么样的人，我该怎么开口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。阿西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。到现在，我也想问问你，司徒逸，就算当年是我有错在先，是我先甩了你，让你一个人在雨里出了车祸，但是在我们相遇之后，你也不该像那样一直羞辱着我。在你有未婚妻的情况下，你凭什么让我做你的情人？凭什么辞退我的工作？凭什么伤害岑宇，让岑家官司缠身？你知不知道，岑家是在我最绝望的时候，唯一给我帮助的人。是他们让我妈走出鬼门关，让我支撑到现在，让我们安稳的生活。可你呢？你去哪儿了？你那个时候应该在筹备着你的婚礼，一边又在想着怎么对付我、报复我，让我痛苦吧。阿西，我和李某订婚是爷爷瞒着我的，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的。我以前以为你真的是爱慕虚荣，因为这3年你从来没有想要回来看过我。我还以为你早就忘掉过去了呢。我真的从来没有想过要伤害过你啊。那岑家呢？当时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和岑宇结婚了？你说是，你还说你为他留过孩子。你知道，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连杀他的心都有了。你说，我怎么可能为情敌手下留情？我要你离婚，你不肯。你还警告过我要远离他，甚至还订了飞机票要远离我。我脑子一热，就想着，你既然这么爱岑家的钱，那我就让岑家一贫如洗，
于是就设计了一场官司，就是想让岑家措手不及，想让你走投无路的时候，第一个想到我。阿泽，你过去不是这样的，你好可怕，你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样？阿西，别怕我，我真的只是太害怕失去你了，会不会有一天，你也像对付岑玉一样对付我，把我逼到绝境，让我无处可躲？阿西，我自始至终从来没有想要伤害过你啊！没伤害过我，你伤害我身边的人，就是在伤害我。这3年，我经历了很多，脾气也改变了很多，我连我自己什么样，我都已经不知道了。可是我唯一清楚的是，我再坏，我再可怕，我再不择手段，我也不会再伤害你的。阿西，你还想让我怎么办？我真的只是不想再失去你了。司徒一，别叫我司徒一，我还是更喜欢你叫我阿泽，像以前那样。阿泽，这3年没见，我们好像都不认识彼此了。如果再有这个机会，你愿意让我再重新认识你吗？我愿意，我当然愿意。不管以前怎么样，我现在都会对你毫无保留。明明我还在为他的不择手段感到后怕，可转念一想，这3年我又何尝不是变了？我也不择手段算计过司徒一，甚至还连累他司徒家市值蒸发了3个亿。这件事他却自始至终一句话都没有提过，没有指责，没有报复。不管怎么样，先走一步看一步吧。至少现在我愿意再相信他一次，也该给彼此一个机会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曾经的影子。阿西，这3年我保证会一点点的告诉你之前发生了什么，我会一点点的让你重新了解我，像以前了解的那样。这个拥抱我真的等了很久了。我们之前闹得这么不愉快，我还以为这辈子都不会再有机会了。好了，说这么多，我都饿了。那去我家，我给你做。看来你说的要了解我，都是哄我的。走吧。易总，厨艺不赖呀。这算什么呀？当时我在老巷子里，我还来你家厨房给你做过番茄鸡蛋面呢。那个时候你吃了2大碗，说比你妈做的都好吃，你忘了？我记得那个时候你把鸡蛋都炒糊了，我怎么可能忘？我那是故意的。当时你一直嘟嘟囔囔的要吃这个，我怕你营养不良，所以就做的难吃了一点。可是你后来偷偷跑到厨房，把炒糊的鸡蛋都自己吃了。你都知道。我那个时候就想，怎么会有你这么傻的人，宁愿自己受苦，也怕别人吃不到好吃的。那你还记不记得，当时你特别挑食，为了让你荤素搭配的吃，营养均衡，我还特地把不同的菜品都写在了纸上。我们约定抓阄订餐，当时说到抓到什么吃什么，这样才把你挑食的毛病慢慢掰过来。3年前的一切
好像就是昨天发生的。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，可现在你就站在这儿跟我做饭聊天，这一切真实的让我不敢相信。好了，我要炒菜了，这里油烟大，你先出去吧。好。怎么了？我想到一句话，说抓住一个人的心，要先抓住他的胃。我那个时候从海边把你捡起来，我当时就想赶你走，可没想到你做饭这么好吃，我就想再收留你10天，10天之后再把你赶出去。可没想到，我当时知道你不太喜欢我，但是我还是厚着脸皮不走。当时我失忆，还加上受了伤，我这个伤肯定是人为的，一看就是人为的，我就还以为有什么仇家盯上我了。再加上我没钱，我也不敢抛头露面，也不敢去医院，所以就只能在你这儿跟你虚以委蛇。我就在你这边帮你干点体力活，然后时不时的在你面前脱下外套，跟你搞暧昧，希望能够多待上几天。原来是这样，我原本以为你只是失忆，可没想到你这些都是演的。你不该告诉我这些的。我观察了你几天，我发现你这个人善良、聪明且没有戒心。普通人想要利用你的话，确实很难下得去手。但是我当时失了忆，性格、内心都是司徒毅，所以当时利用你的时候，我并不觉得愧疚。你别说了，甚至我当时还想用你的身份证盗刷你的信用卡，然后马上一走了之。等我渡过难关，我再回到我该回的位置，然后双倍还给你。我说你别再说了。我当时本来已经计划好了这一切，但是我没有想到，我却爱上了你。有好几次，我看到你跟我买衣服的时候，跟店家讨价还价，其实省不了几个钱，但是你说这只是一种方式。你说你知道店家能赚多少钱，因为你妈妈以前也是开衣服店的。这种讨价还价，只是向店家证明你不是冤大头，为了让你买东西更加安稳一些。我当时站在旁边，我突然慌了，我没有想到你居然是这么聪明，这么有城府的一个人。我发现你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好糊弄。我之前总想着，我靠暧昧，靠我耍一些小心思，能够让你更喜欢我一些，让我能够更好把控局面。但是我看到你讨价还价的时候，我突然慌了。我在想，我那些精心设计的计算，和我那些刻意的靠近，你是不是早就看穿了？你是不是已经看穿我们之间是农夫与蛇的故事？还是你已经看到我是一个彻头彻尾的人渣？如果你已经看穿了，你还是愿意留我、照顾我，义无反顾地支持我，是不是对你来说，只是让这段时间为了让你更安稳一些，让你收留我的日子更加安心一点？我没有你心思那么重，你想的这些，我从来没有想过。不重要了，从那天起，不管你说的是哪些，我都觉得在你面前变得可笑滑稽。我开始害怕你发现，害怕失去你。我舍不得你远离我。换句话说，从很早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喜欢上你了。我身体有些不舒服，
今天先到这儿吧，我先回去了。啊，洛曦，我们说好的，你说好要了解我之前的。阿曦，我说这些是为了让你重新了解我，是你说我们要重新彼此了解的，我做到了。我了解了，只不过需要一些时间。你别不理我呀。我没有不理你，只不过我现在很乱。在我心中的阿泽简单善良，可没想到真相却是……是什么？真相是阿泽一直和司徒逸一样，从来没有什么天真善良。老天，你为什么要对我开这样的玩笑？对不起，阿曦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但这些真相我必须让你知道。既然你选择和我在一起，我必须得让你知道全部事实，不管好的坏的，你都得认。你凭什么觉得我会接受你的一切？那些谎言算计，我怎么接受？我甚至觉得我从来都不认识你啊！我不要我不认识你，我要你爱我。阿曦，刚才你就当做开玩笑的，你就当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，好不好？我现在觉得我后脊发凉。我现在感觉我抱的不是一个人，而是一个吐着蛇信子的毒蛇。我每一秒都觉得害怕。不，你别怕我，别推开我，我求求你，我从来没有求过一个人，求你了。我以为阿泽和我一样简单善良，可我没有想到你却是这样。你告诉我这一切都是装的，你亲手粉碎了这一切，你让我怎么接受？阿曦，接受原本的我，对你来说有这么难吗？没关系，你现在不一定要接受，我可以等到你什么时候接受了为止。求求你给我点希望吧，阿曦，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。你爱我什么呢，司徒逸？司徒逸，你爱我什么呢？我爱的是你这个人，你对我哭，你对我笑，这一点不会因为时间而发生改变。如果我告诉你，我爱的是当初阿泽的简单、纯粹、善良，这些你能给我吗？我能。你能？还是你能演给我呀？我从小生活在司徒家，从小过着勾心斗角的日子。你说的那些善良、真诚、简单，不是我不想给你，而是我身边没有几个人能做到。洛曦，我这是真的，不是在找借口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，你的过去让你不能这样。洛曦，这个世界上没有第二个人像你一样懂我，我不可能再放你走了。你别不理我，你说话呀。阿泽，你说我们能到最后吗？我们可以试试，我们先试1个月，如果1个月可以，我们在一起1年、10年，甚至一辈子。是什么？司徒逸的爱浓烈，让人无处逃脱，好像就算天塌下来，他也不愿意撒手。可我呢？我为什么像个懦夫一样，不敢回馈一样的感情？我到底在怕什么？我答应你。西西，这次你答应了，我就再也不会放你跑了。快接电话吧。但李默这孩子，你必须去亲自赔罪，这个欠你必须去道。怎么不接啊？怕你误会。只要他不爆出来怀了你的孩子，
我就不会误会。否则我刚才说的，我都不答应。那我可不会给你后悔的机会。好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对了，司徒一，你能送送我吗？这里是别墅区，不太好打车。不能，因为我不想让你走。行，那我走回去了。啊！你干什么？走回去干嘛？跟我去卧室还差不多。哎，如果想洗漱的话，卫生间在那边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吧。要抓阄吗？什么？下个星期的食谱，抓到什么就吃什么。能不能先不抓了？我想先吃上一桌满汉全席，待我剩下好吃的。好，听你的。你会不会觉得我很作啊？你为什么这么说？你堂堂一总，今天对我低三下四好多回了，现在又要给我做饭，这样想起来，我是不是挺难伺候的？不像别的情侣，每天甜甜蜜蜜的，不像我又哭又闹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们因为一桩误会，整整错过了3年在一起的时间，甚至重逢后，我还如此怨恨你，化作阿泽的弟弟来戏弄你。我们兜兜转转，最后好不容易才在一起。你说要是作的话，那我跟你半斤八两。那这样说起来，还是你假扮成阿泽弟弟更作一点，就知道欺骗我。那你不是也被我骗到了吗？其实那天你在太阳下中暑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后悔了。我明明知道你在意我，我却还是拿那些目的的事情来逼你。现在想想，是我害你这么痛苦的。你问我是不是看到你痛苦我就开心？你说呀。算了，还是去给你做满汉全席吧。哼。等等，房间太大了，我一个人挺害怕的。我要去见黎墨，放心，是处理逃婚道歉的事。等我回来。喂，岑宇，怎么了？听你的语气，好像挺开心的。最近遇上什么好事了？你和司徒逸……我和司徒逸在一起了。喂，喂，岑宇。那什么，伯母最近来江城医院复查病情了，有空来医院看看洛伯母吧。好，我现在就过来。黎墨，婚礼的事情我很抱歉，逃婚给你和黎家带来的损失，我会尽我的全力去弥补你们。我今天让你过来，是为了听你说这些吗？我们之间没有感情，强行结婚对彼此都是折磨。我实话告诉你，我爱的只有洛曦，从始至终都是。我不想耽误你，你应该找个更合适你自己的。那我呢？我算什么？我是你跟洛曦感情的助燃剂吗？以及是我让你们的感情死灰复燃，你让我怎么甘心？黎墨，你根本就不了解我，你喜欢的只是我的身世、名声、背景，你何必再这样坚持呢？这些东西别的富家子弟一样都有，可我偏偏围着你转，你还不明白吗？
那个洛西有什么好的？他就了解你吗？你们分开了3年，在一起的时间又有多久？你凭什么认为你们这种缝缝补补的感情就会牢固？李默，你越界了。越界？在你心里，我连提他的资格都没有，是吗？除非你告诉我，他有多爱你，爱的比我还要深，我就彻底放下你，绝对不会再打扰你。你告诉我，你一字不差的告诉我。感情的事情说不清楚，我爱他，他爱我，这就够了。够了，是你没有被他坚定的选择过吧？其实你心里也没有底，怕他没有那么喜欢你。你说他没那么爱我，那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看到过他为我担心的样子，你没有看到过他为了找我的时候有多执着。我拿墓地逼他的时候，他吓得都要哭了，他还是没有放弃我。你说这不是爱我吗？我自私狭隘，阴暗狡猾，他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，但是就连这样子，他也没有想过要放弃我。你说他不是爱我吗？这世界上再也不会出现第二个人像洛西一样爱我的人。我们之间的感情比你想象的要牢固，你不用想着来拆散我们。我今天过来就是为了跟你说清楚，我们之间到此为止吧。司徒一，你难道要为了这个洛西对我一丝情意都不留吗？一句人话都不肯说。你以为你和洛西能够安安稳稳在一起吗？你以为你们能够长久吗？你今天就这么走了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司徒爷爷知道你为了洛西逃婚，又劝不动你，今天一早就已经去了江城医院找洛西。他老人家怎么可能容忍一个女人毁了司徒家的联姻？我本来想着告诉你，但你今天对我如此冷酷无情，我凭什么要告诉你？就让你蒙在鼓里，让你和洛西永远不得善终。阿西，我这边刚处理完，你想吃什么？我去买。什么？你在医院？洛西在医院啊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放心，我绝对不会打扰到你们二位。妈，医生说这3年你的身体恢复的不错，要继续保持啊。妈的身体，妈心里有数。西西啊，妈有个事儿想问你。昨天岑宇给你打电话，一直没找到你，去你家也没找到你，你昨天去哪儿了？或者说你去了谁家过夜了？你说什么呀，妈？伯母，阿西啊，已经是成年人了，会照顾好自己的。小雨啊，阿姨只恨自己生了个多情的女儿。3年前，她和那个阿泽爱得死去活来，3年后，她又跟那个叫司徒义的纠缠不清。放着这么好的小雨，你一点都不珍惜啊！妈，我跟岑宇是因为订婚才捆绑到一起，我们之间根本就没有感情。你为什么非得把我们俩捆绑在一起呢？你真是个白眼狼啊！岑家对我们包住了多少？这要是放到电视剧里，那都是要以身相许的。你可倒好，不但不改进，还挑三拣四的。你可真是识人不清啊！那我们也不能因为感激就在一起啊，这对岑宇不公平，对我也不公平。更何况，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，就是司徒义。原来我孙子这么受欢迎啊！你是谁呀？你怎么能随随便便的进别人的病房呢？我是司徒义的爷爷司徒剑，今天来
是想跟洛小姐好好谈一谈，让她主动跟我家孙子司徒义分开。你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洛小姐家境普通，你配不上她。你个死老头子，你说什么呢？什么叫配不上？我女儿那是值得最好的，我们才不稀罕呢。洛夫人果然好骨气，我知道你一个人含辛茹苦养大女儿，不是让她便宜给穷小子的。所以我承认你女儿值得找更好的。我现在有一个让她少走10年弯路的职业机会，只要洛小姐点头跟义儿分开，我就把这个职业机会交给你。这个司徒义是什么来头？乖女儿，你什么时候认识这种财大气粗的人呀？妈怎么从来没有听你说过？妈，其实司徒义就是……保姆，关于司徒义的身份，我早就知道了，只是一直没想好怎么跟您说，怕您听了生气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出去给你们买点吃的吧，洛西会跟您解释的。妈，行了，你先在床上好好休息休息。妈，我喜欢司徒义，其实就是因为他就是当年的……行了，罗小姐，别在这儿浪费时间了，你就说你答应不答应吧。我不答应。罗小姐，别急着拒绝我。我查过你母亲的病历，3年前做完手术，病情一直迟迟不见好转。不是你照顾母亲不尽心，而是跑遍医院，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治疗方案，最后也只能保守治疗，对吧？我在国外认识一批很有资历的医疗团队，他们商量过你母亲的治疗方案，有望彻底根治。罗小姐，这个机会有多难得，不用我多说。只要你和义儿分开，不仅你母亲能够康复，你之前想要的稳定生活、好的工作，我都能给你。这对你、对司徒家都是最好的选择。我妈病了3年，也痛苦了3年。这3年里，她每天睁眼第一件事就是吃药，5颜6色的药品装了满满一抽屉，什么好吃的都没吃过。楼下的老太太每天早上跳广场舞，她只能坐在窗边看着，连下楼散步都是奢望。我每天看到她这样，心里像被刀割一样疼。我何尝不想让她快点好起来，可让我跟司徒义分开，我又怎么甘心？女儿啊，妈熬了3年，这个病啊，很多时候妈真是想一死百了，省得拖累你。可是妈不能啊，妈还没看着你结婚，还没看到你过上更好的生活。你从小就是一个聪明的孩子，学习比任何人都努力，你能够更好，你能够比别人更优秀，比别人赚更多的钱，你不应该止步于此。可是你始终是放不下儿女情长。是啊，这也是我一直想不通的问题。怎么会有人傻到为了爱情放弃唾手可得的利益，还有能让自己和家人彻底翻身的机会？罗小姐，别犹豫了，告诉我，你的选择到底是什么？你难道就不想知道洛西会选择什么吗？听你说洛西会坚定选择你的时候，我差点就信了。怎么现在不敢听了？怕他不会选择你？我知道这个选择很为难，一边是母亲能够康复的机会，一边是和爱人的相守。换做我，恐怕也找不到更好的选择。
这样吧，我不逼你说出答案，但是我会给洛小姐3个数，在我倒数到1的时候，只要洛小姐出声，无论你说什么，我就当是你答应和我孙子分手了。3、2，就算他会选择你，我也绝对不会祝福你和洛西的。怎么会这样？3年前的选择竟然再一次摆在我面前。司徒一，为什么这段感情越走越难？等等，洛小姐出声，就算是同意和我孙子分手了。西西啊，妈知道你受委屈了，要不你就和司徒一分手吧，以后还有什么意找不到呢？一儿，听到了吗？等等，洛小姐出声，就算同意和我孙子分手了。看到了吧，这就是你费尽苦心心爱的女人。一哥哥，他不值得，不值得。这些都是爷爷安排的，对不对？是爷爷让我带你来的，那又怎么样？我们的目的只是想让你知道，他根本就没有想象中那么爱你。你的目的达到了，你满意了吗？司徒一，你凭什么凶我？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。你问我满意了吗？我怎么不满意？我满意的很。现在的你和我又有什么区别？你爱的人根本不爱你，你又有什么特别的呢？即便是爷爷故意逼迫阿西，故意对他施压，可我还是忍不住疼惜，忍不住想让他能坚定地选择我一次，哪怕一次。这不是阿泽吗？这不是阿泽吗？妈，我喜欢司徒一，其实就是因为他就是当年的。西西啊，你刚才是不是要跟我说司徒一就是阿泽？我当年故意告诉你阿泽死了，谁知道他竟然是司徒家的孙子。要早知道是这样，我说什么也不会阻止你们在一起的呀。闺女儿，你现在还能反悔吗？什么诱惑都比不了和司徒家的孙子在一起啊。阿泽，你还认识伯母我吗？我们3年前就见过的呀。行了，国外医疗团队啊，我早已经联系好了，专车就在下边等着。时间不早了，洛夫人，随我走吧。这就要走了吗？女儿啊，你们好好聊，你一定要好好的留住这个金龟婿呀！你们好好聊啊！司徒一，别说了。伯母需要治疗，这很正常，毕竟不是谁都有机会能得到根治病痛的治疗。我想，我能理解3年前你为什么要做出分开的决定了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洛西，3年了，你觉得我们还合适吗？你说什么？这几天我们一直在聊过去的事情，已经没有新的话题了，所以只能拿过去的事情翻来覆去的说。其实我们心里都知道一个事实，那就是我们早就已经不合适了。算了吧，露西。算了，你再说一遍。我说，我们算了吧。破镜难重圆，我们回不去了。不，我不信。不信？
别天真了，洛西。我是司徒家的独孙子，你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，阴翳偏执。昨晚我向你坦白的那些话，不过只是冰山一角罢了。你不会真觉得我会向你吐露心声吧？我这个人，我自己说的话哪句是真的，哪句是假的，我自己都说不清楚。你还傻傻的以为我会对你付出真心吗？我来到这个世界上，从来不是谈情说爱的。我有我的事业要拼，我有司徒家的事业要扛。你不会真觉得我对你付出这么多是真的喜欢你吧？那不过只是男人无聊时的打发罢了，只是发泄一下生理需求而已。不过说了几句实话，就动手啊！你这种人，就是随意践踏别人的真心吗？你又何尝不是在践踏我的真心？我这里有50万，当年你为了50万难成这样，和我断绝了关系，我很同情你。这一次，我们也拿着50万，结束这段关系吧。拿着吧。我真是可笑，也是有钱人怎么懂普通人的难处，更不会知道一直喜欢真心。随便你怎么想，我们到此为止吧。站住！你还想干什么？你说的分手，我不同意。除非你跟我玩一个游戏，我在纸条上写分手和不分手2个字，我们抓阄决定。抓到就是我们最终的结果。3年前是我抛弃了你，公平起见，这次选择权交给你。别幼稚了行吗？我已经不是3年前那个过家家的小男孩了。你选一个。玩啊？怎么不敢玩？选好了。不再换了吗？不换了。那你打开吧。如果我手里的字真的是分手，是不是就真的要结束了？怎么不打开啊？别再这么幼稚了行吗？我们到此为止啊！我写了2个不分手，原本以为他会打开，我们还能一起并肩作战，结果他连打开的勇气都没有。洛西，你别这样，你就不能看看身边关心你的人吗？为什么就不能让自己早点解脱了？没事，一切都结束了。估计我妈等我等着急了，我先走了。岑宇，怎么，家里官司搞定了？
你还敢提？你伤害我最在乎的人，就是在伤害我。别他妈惹老子！我就纳闷了，他明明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，为什么还会和你在一起？哦，你呢？你又做了什么？你让你爷爷来医院羞辱他，你还在一边看戏，怎么样？在门口看戏，爽不爽？看着自己的女人被这么羞辱，你就这么无动于衷吗？你都看到了？我不仅看到了，我还看到林默，就凭三言两语的挑拨，你就信以为真了，就认为洛熙她不够爱你。你是傻叉吗？你给我闭嘴！你懂什么？司徒叶，我告诉你，你就是个懦夫，连保护自己女人的勇气都没有，还有脸在这儿跟我横。司徒叶，你要是真的在乎洛熙，就去跟你爷爷去对抗吧。可你呢，在门口连个屁都不敢放，眼睁睁地看着洛熙独自面对你爷爷的逼迫，他被羞辱的连头都抬不起来啊！怪不得你对付我们家的手段会如此龌龊。你们司徒家都是一路货色。你给我闭嘴！你除了会和洛熙置气，让他受委屈，让他不知道你什么时候真心，什么时候假意，你还会做什么？啊，说啊！你就仗着洛熙喜欢你，就从来不珍惜他吧？那3年是我陪他走过来的，但偏偏抵不过你作为阿泽和他相处的那半年。你说说，老天，为什么这么不公平？我看着他思念了你3年，哪怕最难熬的时候，也没忘了你半分。可你呢？就因为林默的几句挑拨，就计较他够不够爱你。司徒玉，你说，你可不可笑？你说他爱我，那他为什么从来没有坚定的选择过我，哪怕偷偷骗我？妈，我们不靠司徒家。其实这么多年，我靠主持节目也积累了不少人脉资源。C 国也跟我联系过，说他们治疗时间短，痛苦少。我们不用司徒爷爷说的那个国外治疗团队。西西啊，司徒义他毕竟是首富，你就这样放弃了吗？你不是喜欢他吗？妈，我们上车吧。他从来没有不爱过你，是你从不肯信任他过一回。当时你说害怕我看穿我们是农夫与蛇的故事，我说我没有你心思这么重，你想的这些我都没想过。其实我撒谎了，我怎么会没有察觉呢？你利用暧昧跟我迂回周旋，好让我多收留你一段时间。我看得出你的心思，可我却不想拆穿。生命里凭空出现一个人，让我的生活不再那么平凡，我也有点舍不得放手了，所以只能将错就错。你说你那时候就爱上我了，我何尝不是一样？我们对彼此的心动从来都不是假的，只是你一直不敢坚定相信罢了。司徒叶，这次我把决定我们感情去留的机会留给你，无论最后我们走向哪里，
我都祝你岁岁年年平平安安。西西，司徒义，这次我不放手，你也不要放手。